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进入 application of quadratic inequality. The graph of quadratic equality, quadratic function 是这样 ：px 二减 8x 加 q， 它 have a maximum point。它 have a maximum point 的情况之下呢，我们知道 maximum point 的话，我们的那个 graph 是这样，库点的，它才会有 maximum point。OK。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的 A 呢，我的 P 呢，它是小过零，它才会库点。然后我的这一个，我的 P 呢是在减二跟二之间，它是 integer， 所以这样我的 P 是减一零一，然后它又小过零哦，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 ，P 等于减一。OK， 好 ，B。Using the answer in 3a, find the value of y when the graph touches the x-axis at one point. Okay, so 在这一边 touch the x-axis at one point 的话呢，它就是 b squared 减 4ac 等于零。所以我在这一边，我的 f(x) 等于减 e(x) 二。Okay, 其实不用减 e 了，减 x 二，然后减 8x 加 q。所、so, 以我的 b square 减 4ac 等于零，所以减8 square 减4减1 q 等于零，所以我这个8864加 4q 等于零， 4q 等于减64，然后我的 q 等于减64除4，然后我的 q 会是等于减16，所以我的 q 等于减16。好，来接着第二题这一边。它的 quadratic equation 是这样，然后 is always w is constant is always positive for 这样 find the value of pq， 所以我的 pq 其实是它的 roots 来的， OK always positive when 我的 p 在 q 之间， OK， Always positive 的情况之下呢，就是说我的那一个 b square 减 4ac 会小过零。So 在这边我的 a 是 1，b 是 2w， 我的 c 是 3w 减 2， 所以我的 2w square 减 4e3w 减2小过零， 4w square 减 12w 加8小过零，然后 w square 减 3w 加2小过零，然后我们在这边小过零 w w 一二二减减，所以我的 w 等于一 ，w 等于二。OK， 在这一边，它这一个就在一跟二之间，所以我的 w 是在一跟二之间，所以我的 p 等于一 ，q 等于二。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接着在这一边，它的 quadratic equation have no root， OK， have no root， OK， 这个是它的题目， has no root， no root 的情况之下，就 b square 减 4ac 小过零，所以我把这个乘过去，这两个绑过来， 3x square 减 px 减 2x 加3等于零。所以它会变成 3x 二减 p 减 2x 加3等于零， OK， 所以我的 a 是 3， b 是减 p 减 2， c 是3，然后我的 b 二减 4ac 会小过零，所以减 p 减2的 square 减4 3 3小过零， p 二加 4p 加4减36小过零，然后 p square 加 4p 减32小过零，然后我们在这边小过零的时候，我就有 pp 4832，然后加减，所以 p 等于 4，p 等于减 8， 我们在这边有减8跟 4， 它小过零的话呢，就是说我的 p 是在减8跟4之间。好，好，来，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一个。
它在这边 does not intersect 这个，所以我在这边我有 x 括弧 x 加 y 加8等于0，然后我的这个跟它乘进去，所以我就 x 2加 xy 加8等于0，这个是我 equation 1，然后我的 x 加 2y 等于 p， 然后它要 find the range of value of p， 所以我的 y 等于 p 减 x over 2， 这个是我 equation 2， OK， 然后我 sub 我的 equation 2 into 我的 equation 1的时候，我就有x 2加 x， 然后 p 减 x over 2， 然后加8等于0，我全部一起乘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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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越越乘进来，所以我有 2x2 加 px 减 x2 加16等于0，所以我就 x2 加 px 加16等于0，然后我的 a 是 e， b 是 p， c 是16，然后我在这一边它 does not intersect， does not intersect 的话呢就 b2 减 4ac 小过零，所以我的 p2 减 4e 16小过零，所以 p2 减16小过零，然后我就有这一边开括弧小过零 p 加 4p 减 4， 这一个其实是4的 square 来的，然后我的 p 等于减 4，p 等于 4， 我们在这一边它就有减4跟4小过0在这一边，所以我的 p 是在减4跟4之间，4乘16 4, 6 4 24 4 14 6 4 24 64、我这边我弄错了OK， 这边弄错了，它应该是8来的。好，它在这一边，它这个是64 8的 square， 所以 p 加 8， p 减 8， OK， p 等于减 8， p 等于 8， 减8跟 8， 所以减8跟 8， OK， 好，就是这样。这一个我用的是什么 ？a square 减 b square 等于 a 加 b， a 减 b，a square 减 b square， 然后它变成 a 加 b， 然后 a 减 b 这样的东西。好，接着 quadratic equation， 然后 has no roots，no real roots 啊，不是 no roots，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就有 sin x square 减 x 减 p x 加 p 加 e 等于0。然后我的 b2 减 4ac 会小过0，所以我的减 e 减 p 的 square 减 43p 加 e 小过0，然后我就有 e 加 2p 加 p square， 减 e 减 p 的你 expand 它，你减你就不用管它，两个都是减，你就当成是1加 p， 然后1加 2p 加 p square 减 12p 减12小过零，所以我有 p square 减 10p 减11小过零，然后我们在这一边我就有 pp e 11 11减加小过零，我的 p 等于减 1p 等于11，然后我们在这一边有减1跟11小过零，所以我的 p 是在减1跟11之间。好，然后接着在这一边它要我们 find the range of value of m if quadratic equation has no roots， no roots 的情况之下 b2 减 4ac 等于0啊， OK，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这一个它就会变成这样， OK， 这个是我的 equation， 然后我把这个搬过来吧， OK，它就会变成 mx2 减 2x2 加 4x 加 2x 减3等于0，所以它会变成 m 减2的 x2 加 6x 减3等于0，所以我们的 b2 减 4ac 会小过0，
然后我就6 square 减4 m 减2减3小过0 36减减加加 12m 减减加再减减24小过0 12m 加12小过0 12m 小过减12 m 小过减1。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来接着我们看第七题。 Does not intersect。 OK， 他在这边他说 Does not intersect。 OK， 这样就是 b square 减 4ac 小过0啊。 So 我的 y 等于 2x 减3是我 equation 1， y 等于 3x square 减 x 减 q， 这个是我 equation 2。我 sub 我的 equation 2 into 我的 equation 1，我就有 3x square， OK， 3x square 减 x 减 q 等于 2x 减 3， 3x square 减 3x 加3减 q 等于0。 OK， 我把这个搬过去，减 x 减 2x 它就变成减 3x， 然后减3搬过来是加3，减 q 加3， 3减 q 啊，这样会比较漂亮。所以我的 b square 减 4ac 小过0，我的 b 是减3，然后 a 是3，我的 c 是3减 q 小过0，所以9减12，然后36，减减加加12q 小过0，12q 减27小过0，12q 小过27，q 小过27不12 q 小过3927，九个四，所以 q 小过九个四，就是这样来的。然后 SPM 2018的这一题 ，Fidaus 它有一个rectangular plywood， 3x 是长 ，2x 是宽 ，OK。然后 square script shape with side of x meter to make a table surface。Find the range of x if the remaining area is at least 这一个，所以它一开始的时候它是这样，它的长是 3x， 它的宽是 2x。 OK， 你 cut part of the plywood into a square shape with side of xTo make a table surface， 在这一边他就把一个正方形，然后边长是 x 的来切掉，所以我心里想我的这个2的一半，然后3的三分之一，这一边这一个是我的这一个 x 被切掉， OK， 这个是 2x， 这个是 3x，所以我们这个切掉，然后 range of value of x if the 剩下的大过 at least 大过等于 x 2加4，所以我的 3x 乘 2x 是整体的，减掉了我 x 乘 x 之后它会大过或等于 x 2加4，所以我就有 6x 2减 x 2减 x 2减4大过等于0，所以我就 4x2 减4大过等于0，然后我把4抽出来 x2 减1大过等于0，所以它是 4x 加1然后 x 减1大过等于0，所以 x 等于减 1x 等于1，我们在这一边它就有减1跟1大过等于0，所以在这一边我的 x 小过减1or x 大过1。好，然后在这一边 find the range of x， OK， 然后 remaining at least rectangular dimension with part range at least， 所以 x 小过减1是不可能的，因为 x 不可以是 negative 啊，所以这一边我要 reject it， OK， 因为我的 x 是大过0了，所以我的 x 要大过1，就是这样，所以它答案是 x 大过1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一题。
然后它 intersect the straight line at two point。intersect at two point 的情况之下，就是 b square 减四 ac 大过零。所以我这个是 equation one， 这个是 equation two。我 sub 我的 equation one into 我的 equation two 里面，我都有 p 减二 ，x square 减 x 加七等于三 x 加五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搬过来，这个搬过来，所以它会变成 p 减二 ，x square 减四 x 加二等于零。然后在这一边，这个是我的 a， 这个是我的 b， 这个是 c。所以我的 b square 减四 ac 大过零，然后减四 square 减四 p 减二二大过零，十六减八 p 加十六大过零，三十二减三十二大过八 p， 我把我的这个减八 p 搬过来，然后四大过 p， 所以我的 p 小过四，就是这样。嗯，好，所以这一种比较复杂的 inequality 的应用题，我在这一边就讨论完了。